这是中国女足第九次亚洲杯冠军。She's a lady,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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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e's a lady. 男人真的是一点用也没有哎。今天我要继续来把这个时代女人要革命的话题聊聊透彻。本期节目深度解读的作品就来自红了樱桃绿了 everything 的呱唧丁这首女名 Wachowski 姐妹，我是陈小姐，我要讲黑客帝国全集了。节目分为四个部分，我归纳为四个问题。第一， Neo 的原型到底是耶稣基督还是释迦摩尼？第二，最新上映的黑客帝国四到底是不是好片子？第三，黑客帝国到底有没有被高估？第四，黑客宇宙的创世之谜到底是什么？准备好了吗？赶快自己吞下一颗红药丸，我们要一起飞离 The Matrix， 去往 Real World， 来吧。我们来回忆啊，黑一到黑三讲的是一个未来世界，人工智能控制了人类的故事。那个时候啊，人的繁衍已经不再需要两性生殖了，人工智能在培养皿中培养婴儿，人的肉身就像现在的碳和石油一样，变成了能源，变成了电池，为机器世界的运转供电。为了让人类的肉身能够在培养皿中安分守己的泡着发电，不要随便醒过来，人工智能就建造了一个虚拟世界，称为 Matrix。 他们将每个人类的意识安装进去，让他们误以为自己在生活。于是呢，人们就在虚拟的世界中快快乐乐的工作学习，当爹当妈，辅导孩子做功课，每天当社畜打卡，为了升官发财，一级级不要脸的往上爬。哎，我又不是在说你，我是在说电影里 Matrix 里的人的生活啊。而人群中总有极少数人不由自主的总是会怀疑这个世界的真实性，这就是觉醒的前兆。觉醒的人被真实世界的人类拯救，看到其实自己的肉身是被泡在培养皿中插满管子的，这一幕当年给我的震撼可不小啊，童年阴影。 Neo 作为救世主，在一到三集中他的任务就是要拯救真实世界中生活在西安城的人类，这里的人是灵肉合一的，他们一直在守城抵抗着机械章鱼的进攻。黑客宇宙的总世界观是将东方佛学思想与西方现代哲学中对于工具理性的批判理论缝合在一起，佛学在底层，工具理性的批判在表层，所以主角必须是一张东西合璧的脸。基诺里维斯啊，混了一点点中国血统，你知道吗？他1993年的时候就演了释迦摩尼，就是这部贝尔特鲁奇大师的小活佛。小活佛是专门教育过西方观众的，为他们的佛学知识做过扫盲。基诺里维斯的这张佛陀脸啊，一定程度上是西方观众心中佛的符号，这是这部戏找他很重要的原因。世界观啊，是一个故事的地基，需要非常非常的扎实。黑客帝国的底层逻辑是佛教的世界观，我们的世界，我们的生活是虚拟的，是虚幻的，是一场梦。当年啊，这对西方人来说是具有非常大的冲击力的，因为他们都是生活在基督教的文化语境中，从小被教育世界是上帝造的，人犯了罪被赶出了伊甸园，巴拉巴拉巴拉。基督教文化从来不认为世界是虚幻的，但是这个讲法中国人很熟悉，很熟悉的。中国是佛教大国，佛教否认世界是有造物主的，佛教的信仰中是没有神的。佛这个字的意思是觉悟的人，我们中国大概每个人都听过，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这几句金刚经的名言用大白话说出来，就是世界是虚幻的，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若见诸相非相，则见如来。意思就是只要你看破了表象，你明白了这个世界其实是假的，一切都是过眼云烟，你就成佛了。 Do not try and bend the spoon. That's impossible. Instead, only try to realize the truth. What truth? There is no spoon.佛不是神，我讲了一千遍了，是觉悟的人，是人。佛祖释迦摩尼是人呐、啊，有名有姓啊，是古印度的王子，名叫乔达摩悉达多，娶过妻，生过子，伊巴达塞西特勒雅。什么叫人的觉悟啊？黑客中是把觉悟做成了一种视觉化的表达，在真实世界中苏醒过来，发现自己身上插满了管子，这是很具有视觉震撼力的觉醒，是艺术化的象征性了。而佛学中所强调的人的觉醒，就是开悟，就是懂了，明白了。至于浑身插满管子，不要紧，老了才会的插满。
在黑客宇宙中，第一集是根基，是最好的一步。它所虚构的二元世界能从东西方的哲学中均对应得到文化的出处，这是写好科幻片的一个秘密。虚构出来的东西啊，最好要能够找得到文化的原型，可以去做变形，但是要有原型。这在潜意识层面会深深影响到观众，故事的地基才会打得扎实。虚拟世界 Matrix 对应的是佛教的世界观，而真实世界啊，那个人类即将被自己所创造出来的机器所毁灭的世界，对应了西方哲学中批判工具理性的理论。我知道有人解读黑客会采用鲍德里亚拟像的理论，但是我觉得多少是有点被这本书的镜头所误导的。鲍德里亚是以后结构主义的方法去批判了大众媒介所制造出来的当代的幻象，有一部分是贴合的，但是我觉得并不是解析本片最合适的理论工具，因为你没有办法从视听语言、故事和主题这三个层面上完全对应到理论。而且老头在黑衣上映以后跟这个两个兄弟有过一次密谈，他拒绝参与二和三的创作，三个人最后以谈崩告终。老头肯定是觉得这俩兔崽子根本就没有懂他的理论。回到剧情的梳理啊，第一集告诉我们世界是虚幻的，第二、第三集告诉我们这种觉醒啊、团灭啊、救世主出现啊、矩阵的升级迭代啊，已经反复了五次了。现在的故事是第六次。Why am I here? Your life is the sum of a remainder of an unbalanced equation inherent to the programming of the Matrix. Matrix is older than you know. I prefer counting from the emergence of one integral anomaly to the emergence of the next, in which case this is the sixth version. 剧中的大反派 Smith 是一个觉醒的变异的程序，得力老久啊，人工智能也删不掉他。他以 Smith 的形象与人类与人工智能都为敌，他渐渐啊要把虚拟世界中每个人都黑成自己的样子。在第三集的最后，雨夜大战，哦哟，嘎西都 Smith 得变木他了。那边啊，人工智能指挥机器章鱼又在跟西安城里的觉醒的人类决一死战，在千钧一发之际上演了最后一分钟营救。Neo 杀死了病毒程序 Smith， 机器大帝兑现对他的承诺，撤回了章鱼兵，放过了西安的人类，大家迎来了和平共处。Did you do that? For now. 所以在第三部的结尾，男女主角已经喜得了，故事圆满结束了呀。在之后的十几年的时间里，华纳兄弟年年想要拍黑四。And every year, they would drive truckloads of money up to our house and say, you could have this. And we said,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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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interested, not interested, not interested.所以你知道吗，为什么他们现在还是兄弟，人家那对已经是姐妹了。直到前几年，拉娜终于独自接下了这个任务。在我上个视频寻找1967的女神那集节目里讲过一次，当代几乎所有最高级的后现代电影全部集体指向了女性主义，这就是国际话语的动向，你知道吗？沃查斯基家这两兄弟更是各中先锋啊。在黑客之前，他们的处女作叫做 Bond， 内部是女性主义杰作，后面我会给你们看的。到底什么是杰作？杰作就是一部作品总的绝妙的创作动机和创作理念，被导演选取到了绝妙的与之相匹配的视听语言做了呈现，故事、主题、视听语言呈现出三位一体的总谱感。黑客帝国宇宙是具有杰作气质的作品，即便四不够好，二和三一般好，第一部也绝对是杰作。这一趴我主要谈黑客帝国一视听语言的运用是登峰造极的。这个镜头的意思就是开悟，最终你有参悟了世界本幻，所以这个时候啊，他眼中的 Matrix 全部都是数字的，这是在用视听语言向观众展示他的开悟。很多影迷问啊， Neo 为什么在这里复活了？
我跟你们讲，黑衣的余烬，救世主不是耶稣基督，不会复活的，他是根本没有死，黑衣都是佛理。勺子不存在，还记得吗？导演特地安排这个孩子，你看看，是喇嘛教的装扮啊。喇嘛教是藏传佛教，与汉传佛教同系一员。勺子不存在，这是勺子的幻象，所以你想怎么熬就怎么熬。子弹也不存在，身体也不存在，万物都不存在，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你本来就不在这里，你当然不会死在这里啊！要 free 的一直都是 mind， 而最终送他抵达这个境界的是爱的力量。哲学语言就是意志的力量，是人内心非理性的力量。你讲非理性的话，普罗大众是不懂的，没有办法共鸣的。这一幕是相当于在给 Neo 的心脏做电击，你知道吗？为什么文艺作品老是说爱啊？爱是力量啊，因为爱是我们人非理性的生命意志的一种诗意化的表达。这场戏太帅了，西方工具理性的批判理论，就是对人类正在逐渐异化为机器的奴隶这个趋势进行批判。你看这一幕啊，是他的视觉化表达，人的身体在与工业的产物对抗，对吧？ Smith 作为反派是程序，是工业或者叫科技的最高产物。电影在告诉你，能够战胜他的还得是人，从身体到意志要是人。本片的动作戏选用中国功夫，不仅仅是因为中国功夫那个时候在西方很红啊，很神秘啊，有流量啊，是 YYDS 啊，更因为它吻合本片想要表达的身体对抗工业的这个主题啊。中国功夫能够很完美的展现人类身体能力的极限。现在讲很具体的动作戏的设计点，袁和平搞来搞去就是这点套路。简而言之，三个层次，先用拳，用腿，两个都是徒手啊，打不过的话加冷兵器，用棍。俗话说啊，枪打一线，棍扫一片。你看他设计的动作啊，棍扫一片的镜头是绝对不会缺席的。在中国功夫里面，五郎八卦棍闻名于天下，有挑拨弹扫压敲等等14个口诀。我怀疑金庸先生写打狗棒法，什么半劈缠戳挑引风转自觉，大概是借鉴他吧。袁和平动作设计的套路是以一对多时最好看。1999年《黑客帝国一》成功了之后啊，2003年他为《黑客帝国二》和《三》又设计了动作场面。2004年在周星驰的巅峰之作《功夫》里面，他也懒得再搞来，完完全全复制一遍。你看啊，是不是一样的？先上腿，拳，再上五郎八卦棍。顺序都完全一样的，到了棍也打不过的时候，就要走向理念的维度了。这就是中国文化里超越的境界，你在维度上超越了。这个时候战胜敌人的不是身体，而是意志。这个镜头的意思就是超越。这个镜头的意思也是超越。这里还有自见佛性的意思，都是一飞冲天的设计，对不对？都是破维度的一种视觉化表达。金庸先生写的鸳鸯刀真到最后，什么才是无敌于天下的大秘密呢？还记得吗？你的什么想法？你想学我教你啊。仁者无敌啊，他给你在想法上换了一个维度，你知道吗？你怎么搞得过他啦？王师哲，身体战胜工业，意志战胜身体，原野动作设计的终极秘密啊，就是一定会有最后的这层境界。中国人最老了就当到的发当嘞，帮到得想飞一个。其实天下这么大，又怎知南北啊？这块饼是一个武林，对我来讲是一个世界，真是使得的南拳又怎知北拳啊？顾茂赢了一辈子，没有输在武功上，没成想
输在了想法。你妈赶紧外国出来再救我来了，伊拉不懂呀。好，再讲讲黑衣的场面设计。如果你不熟悉视听语言，不始终带着这根筋去看电影作品，你就不会注意到黑衣里有一根贯穿始终的道具线，将虚拟与现实二元对立的概念落实到了视听语言上。导演兄弟啊，主要用了两件道具，一个是写字楼的外墙玻璃，第二个是雨。电脑屏幕上的这串绿色数字符号语啊，是这对兄弟在美术上贡献给世界的一种语言，现在已经变成经典了，变成他们的符号了。数字符号语就是代表着虚拟。你来看这场戏啊，你想过为什么导演要安排这场下雨吗？你不觉得加上冷色调的灯光之后，这又是数字的符号语吗？这是 Neil 第一次离真实世界那么近啊。车窗外象征性的雨是将虚拟与现实区隔开来的，同样的运用还有这一场啊。你想想，救 Morpheus 就救 Morpheus 好了，为什么要下雨了？而且导演在这一场找到了这个雨的合理性来源，是写字楼的灭火系统被触发了。水喷出来的这一刻，木有兴奋来哦，哥两小子好聪明哦，看导演能力就是看这种地方的处理，你懂吗？搿场戏一落雨哦，我直接被拉卡一百分。还有一个设计点就是写字楼外墙玻璃也是同样的作用。你看这场戏啊，老板训话啪啦嘴啦，为什么这个镜头一定不能省啊？因为两个道具都在这里铺垫了一次啊，人要觉醒了，要反抗了，老板训话还是盯上去啊，雨光面孔高头笑嘻嘻滴滴的，心跳一直来飞奔，对吧？侬训我啊，侬困逼的。如果这场只有训话不加这个镜头啊，就讲不了戏腾出来的吧。一场戏好不好就差这个镜头。写字楼是制造现代工业文明的象征场域，是现代化进程中都市人的噩梦之地。天天上班，天天打卡，啥人忘啦？逃离工业文明是需要无限的勇气的。这一场也太燃了，闯出雨帘，代表着逃离虚拟，将写字楼的玻璃窗打碎，代表着逃离工业文明。视听语言始终紧扣主题和故事。时隔23年啊，今天我重新看《黑客帝国一》，我还是被燃爆了。这就是电影这门艺术的多层魅力啊！你如果没有读过那么多的书，不懂哲学不要紧的，你在故事层面、在动作戏上、在大场面里一样会被点燃。你获取了电影的消费价值。如果你读过很多书，碰到这么好的电影，你是会在灵魂上被点燃、被拯救的。你获取到的是电影的艺术价值。黑客帝国四部曲啊，不过只是我这期节目用到的素材。本期节目我最终还是为了要谈清楚这个时代女人要革命。我猜你也是通过爱情神话那条爆火的解读视频认识我的，对吗？那期节目截止到今天啊，在全网获得了300多万的点击量，我收到了网友们数以万计的留言。哎，得有句讲句啊，上海女人辣海做女人搿桩事体高头还能哎。最后一趴，我来谈一下拉娜的性别焦虑是破解其系列作品的总样式。性别焦虑源自 Lana Wachowski 身体的原罪。I remember the third grade. I wanted to play foursquare with the girls, but now I am one of them. I am one of the boys. I feel a feeling of differentiation that confuses me. I don't belong there either. I stop in between them. The nun, I realize, is staring at me, and then she's shouting at me, and I don't know what to do. She grabs me, and then she's yelling at me. I'm not trying to disobey.I'm just trying to fit in. I have no real language to describe it. She tells me to look at her, but I don't want to, because when I do, I'm unable to understand why she can't see me. 这份焦虑啊，是他创作灵感的总源泉，是他艺术生产线的总发动机。这份焦虑被变相的释放在他所有的作品中，投射到了他所创造的角色身上。为什么《黑客帝国4》写的不灵啊？终还是因为这份焦虑如今在他的身上几乎已经荡然无存了，他已经被好莱坞封神了，被认可了，被认同了。你看看这个女人的自信啊，她就是一个完完整整的女人。This could take the whole hour. Are you sure you want to ask this question? Of course. 我其实非常喜欢拉娜的，我很喜欢看她的演讲，建议你去找来完整的听一下，有好几场 get 一下她稿子里那种看似不经意但其实是无比精密的写作技巧。 Why do we do it?
but I had to. 艺术创作是艺术家发病的过程，创作就是艺术家的白日梦。这可不是我说的，这是弗洛伊德的著名理论。艺术家跟疯子之间只隔着一条细细的红线，这是我说的。我们来简单看看这对姐妹还是兄弟的时候啊，在他们的性别焦虑还没有缓解释放的时候出来的作品，一部惊世骇俗的处女作 Bond。 这个片名翻译的不好，我后面会讲这个单词在后现代哲学语境中惊世骇俗的意思。这对兄弟就是凭借着这部处女作一举征服好莱坞，拿到了华纳的合约，我们才看到黑客帝国的。这部影片呢，讲了两个女人联手偷光黑帮的钱，并且消灭了男人的故事。这我搞这个皮子一定不是只有故事好，在视听语言的层面一定是充满智慧的。全片第一个镜头就赞爆了，上来就是男性生殖器的象征压制着整个画面，然后你会意识到，哦，原来这是一个女人的衣柜，一个女人被绑了手脚，困在了全部都是好看衣服高跟鞋的衣柜里。德丁哥德打了根你想想为什么要拍这些衣服和高跟鞋。被困的女人呢，手背上有一个纹身，是一把斧头，可大动吧。漂亮衣服高跟鞋都是男性赋予女性的定义，是男性审美眼光中美女该有的样子。千百年来，女人就是被困在这个以男性为尊的世界里，衣柜里。这个片子第一个镜头就在告诉我们，女人即将要从千百年来被男性所定义的塑造的女人性中挣扎出来。这个开场啊，声音信息全部都是在剧情层面的，但是画面信息全部都在符号层面，全部都是象征。还记得我讲入殓师的开场吗？是不是好电影一直都有统一标准的？你要看得懂啊。格子当镜头就拿真子皮子来讲出来，女人有所费了呀，他领来各种这就好皮子。你要是投资人的话，就给你看这一场戏。跳导演侬看得懂不啦，爹娘嘞，今天我们不是拉片棒的，没空啊，好皮子就刚哎这镜头拿自家去看。我们还是要回到拉娜的性别焦虑，在这部处女作中，兄弟两个人完全将理想化的自我投射在这两个女主角的身上。拉娜投射的是这个很女人的女人，观众肯定一开始会以为是这个比较男性特征的女人最终完成了反抗。来看最后的戏啊。What are you gonna do with that, boy? Shoot me? Kill me in cold blood? I don't think so. If you were gonna shoot me, boy. 哦哟，反派死于话多。If I were you, I'd have shot me the minute I brought the money back to the apartment. And I'll tell you why. I know you don't. Caesar, you don't know shit.姐，这句台词可媲美 You know nothing, Jon Snow。 观众获得了无与伦比的解放感，观众的焦虑也在艺术中得到了某种释放与缓解。你知道吗，艺术的两个最高的向度就是愤怒与慈悲。艺术家的愤怒唤醒沉睡的众生，时刻提醒人要活得像个人。艺术家的慈悲为冰冷的人间升温，将人间的不公、人性的浑噩、麻木进化为澄清的热泪。在 Bond 里，兄弟两个人创造了两个代表理想自我的女人，那个文本还是男女二元对立的。到了 Matrix， 性别的二元其实是他们很想突破的。文本的底层逻辑之所以摒弃基督文化而选用佛教理论，是因为基督文化中女人只是男人的一根肋骨， fuck you 了八卦，而佛则主张众生平等。所以你发现吗，到了 Matrix 里，角色形象是有意要淡化性别特征的，男人要选阴柔的，女人要选阳刚的。从一到四，配角的形象也要呈现中性化的装扮。法国后现代主义哲学家 Julia Kristeva 在1980年写了《恐怖的权利论卑贱》这本书，创建了他轰动全世界的母性卑贱哲学理论，这是当代哲学的前沿与先锋。有人说她是继法国的波伏娃之后最伟大的女性主义哲学家，但是我觉得如果你还将 Kristeva 看作是女性主义哲学家，其实你就根本没懂她这套哲学思想真正的颠覆性。这套理论啊，我用最简单的人话给大家介绍一下。她认为整个人类的文明史发展到今天，就是一部女性被男性压制、主导、控制的历史。她呼吁恢复父权思维所建设的一切规则之下人的本能的力量，这种力量中最重要的就是人类失落已久的、被压制已久的女性的力量与权力。
这种力量和权力，他居然以卑贱为之命名。其实是反讽男性，你知道吗？卑贱是父权思维下对女性的压迫、认知和定义。从哪里被定义，就要从哪里开始反抗。这套理论蕴藏的是颠覆整个西方价值观基石的洪荒之力。词义里有形成什么什么边界的意思。这部电影片名其实是个动词，最准确的翻译应该是情重新界定女人。Bound 的名词 boundary 在 Klistieva 的书里面直接就指向卑贱的意思了。而 matrix 这个词呢，来源于拉丁语的子宫，和拉丁语中 mater 母亲这个单词同属一个词根。两部作品的片名合在一起，正是母性卑贱。所以你现在知道 matrix 的分量了。西蒙纳德波伏娃是法国人， Klistieva 是66年定居在巴黎，现在他是巴黎第七大学的教授，是还活着的最伟大的哲学家之一。租女人还是巴黎顶狠啊！不过上海也不差的吧？爱情神话这种电影只会出现在上海，正是因为上海有孕育女性主义哲学的土壤，女性地位永远是社会文明的一块试金石。好，节目的最后，我来总结陈词。一只芝加哥女人在洛杉矶用了巴黎恨女人的理论拍出来个电影《黑客帝国》，把陈小姐架子一截讲来讲去，三个全球顶级城市小女人开大会，搿哪好没上海啊？那上海人起来帮她报名哦。世间是男人的，也是女人的，但是终归是女人的。21世纪，女人再也不是男人的喇叭瓜，而是能够手捧鲜花也能持剑而战的救世主。全世界的姑娘们，我是卑贱的陈小姐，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